着在张掖地区探索《西游记》传奇故事的任务，李玲玉与李天飞在张掖《西游记》研究会多洪斌会长的帮助下，他们踏上了寻访甘州宝卷传承人的旅途。昨天晚上啊，让你们开了甘州宝卷的手抄本。今天你们到高泰的晒金坛啊跑跑。好，好，好。那里啊，有可能找见甘州宝卷的传承人。好。如果遇到什么问题，向当地的群众请教。好。也可以给我打电话。好的，好的，再见，邓会长。祝你们成功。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天飞老师，我一直有个疑问，这个甘州宝卷的由来，它的过程是怎么样的？宝卷这个东西呢，实际上是民间的一种说唱形式嘛，它是从俗讲变文变过来的，那它这种形式呢，和小说的这种形式呢，在民间呢，它是两条并行不悖的线路。在玄奘西行取经之后的宋元时期，宝卷就成为佛教故事传播的重要载体。玄奘所取大乘佛法的经文与他的取经故事一起，极大地丰富了宝卷的题材。流传至今的与《西游记》有关的宝卷，来自于《西游记》故事民间说唱与手抄的传统，反映了其原始的样貌，也是研究《西游记》故事传播的活化石。多会长告诉我们呢，如果说想找到民间宝卷的话呢，那一定要找到民间宝卷的传承人。所以说呢，我和玲玉老师去晒经台附近寻找民间宝卷的传承人。张掖大地上留存有多处明代城墙及古寺的遗址，因气候干旱，保护措施得当，它们得以完整的保留，形成了古代文明与现代文明交相辉映的壮观景象。张掖的晒经台实际上是明代西极寺的遗址，因其沿河而建，地势平坦，被联想为唐僧取经故事中晾晒经书的场所。晒经台呢，周围呢现在已经是很多的民居啊，当地的居民呢，已然把家乡和《西游记》中的地名呢融为了一体。看来小朋友经常上来玩啊。老师啊，这里那个甘州宝卷的传承人你知道吗？这个我好像不是很清楚。关于宝卷的传承人呢，年轻的这个小学老师啊，他也不是非常的了解，他要带我们去晒经台附近的寻访一下当地的老先生。谢谢。老人们，你们好。好，好，好，好。哎，老先生，老先生，老先生，这儿就是晒经台是吗？是的，是的，是的。大概有多少年的历史？这个从2400多年前就有这个台。咱们这边有没有这个甘州宝卷的传承人？甘州宝卷的传承人原来有，现在都去世四两没有人了。都去世了。哎，现在真没人知道这。那怎么办？咱们给多位人打个电话问一下。聊一下啊。喂，哎，多会长，是这样，多会长，我和玲玉老师啊，来到了台子寺村，然后晾经台呢，我们也看到了，但是呢，我们来找这个甘州宝卷的传承人呢，原来是有的，结果这些老先生们呢都去世了。这样吧，天飞，那你们到甘州区的新经筒，
哦，甘州区的新兴村啊。新兴村。这里啊，就是宝卷的传承人。高台所，嗯，指的就是咱们出来的那个高台县嘛。嗯，这附近还有一个古城叫骆驼城。骆驼城，哎，咱们可以过去看看。去吗？没事，你在前头走，小心一点啊。没关系，我自己来。你怎么不跟我讲故事了呀？啊？你不是还有故事讲吗？你有什么故事啊？站在城墙上，瞭望着这规模宏大的古城，我忽然有了一个非常大胆的想法。咱们晚上就在这儿露营吧，好不好？咱们这次出来也还没有露过营。露营？啊，在哪儿？就在这儿。哎，可以啊。咱们这样吧，咱们还是到城墙外面去露营。怎么呢？因为这个城墙里边呢，毕竟算是文物嘛，咱们还是注意保护文物。行吧，听你的。保护文物啊，那咱们出去。对，那你得跟多会长说一下。对，咱待会儿跟他。啊，规模浩大的骆驼城，从汉朝到唐朝，它作为驿站，迎接过前秦大将吕光西域凯旋时20000之众的驼队。也作为故都，见证了北凉帝国的崛起与衰亡。玄奘西行的唐代，骆驼城屯田15屯，驻军超过5000人，是丝绸之路往来途中最重要的落脚点之一。李陵玉和李天飞见天色已晚，决定在骆驼城外的旷野中露营，体会一下唐僧师徒风餐露宿的艰辛。小心啊。嗯，没事。两人面临的最大挑战是抵御寒冷，在有限的条件下搭起帐篷并生火取暖。遍地可以捡到的干树枝就是很好的生火材料。他们面对的困难，也许是玄奘法师西行时每天都要经历的。哇，好棒哦！天飞老师，你真棒。是谁送你来到我身边？是那远远的明月，明月。李陵玉曾在86版《西游记》电视剧中扮演玉兔，该剧一经播出，轰动全国，获得了极高评价。至今仍是中国重播次数最多的电视剧之一。这首插曲《天竺少女》也曾火遍大江南北。
30年之后，再次在骆驼城响起的歌声，让人感慨万千。沙里哇，沙里哇。来，哎，好烫啊！给我。没事，我来。那可以了。那个，天飞老师，嗯，像这个城，骆驼城已经你说2000多年，年吧，不到2000年，应该不到2000年。哎，会不会当年那个唐玄奘？哎，非常有可能 啊，非常有可能啊！真的？对啊，非常有可能，因为这个地方是丝绸之路上的交通的要塞啊。那玄奘法师他如果过来的时候，他只要是想歇歇脚或者搞点补给，那他还是要到这里来弄的。所以很可能当年玄奘法师就是从这儿经过的。咱们坐的这个地方，也许就是他，也许呢，也是在这儿休息的地方。这种和古人对和古人重合的是这种感觉是非常的美妙的，我觉得特别美妙。对，这也是我今天就是想在这儿露营的一个初衷啊。哦，你想让我体会一下。唐玄奘，这唐僧啊。唐僧，对。啊，我就一直在想，他为什么每到一地儿，很多女性喜欢他？那应该问您才对。其实我想过这个问题。对，您是怎么想的？如果按照这个当下的这个女性对男性的要求来说，对，我是蛮喜欢他的。对，为什么呢？一个好男人。好男人，对。暖男。暖男，对。然后宽容，嗯，又儒雅，嗯嗯嗯，然后还知书达理。在86版《西游记》中，李玲玉扮演的玉兔，希望通过接近唐僧，进而挽留唐僧，以提升自己修炼的仙品。这大概也是《西游记》中众多女性角色希望把唐僧留在身边的原因。假如在女儿国吧，在女儿国的话，她如果留下了，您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结局？作为那个天竺国的公主，可能会不高兴。但是作为我看的，或者我们在旁边知道这个故事的，我觉得。我不会说他不好，我会觉得他是有情有义，有情有义，对吗？对对 对, 对。但是我又特别能理解他像七天取经，他不能是因为一个这样的例子让他前功尽弃，对吧？哦，你看星星出来了。啊。哦，好美的星空啊！星空万里。嗯。其实我觉得啊，就是人类前进的动力啊，可能就是来自于对星空的仰望。嗯，以及对于人类自身苦难的悲悯。嗯，对对对。你看历史上的玄奘法师不辞万死西天求法，嗯，他实际上他就是对这种未知的那种仰望和渴求，这个大概可以类比成仰望星空。嗯，那么西游记里边呢，他那个唐僧他有这么几句话嘛，叫大唐有个取经僧，对天发下红誓愿，枉死城中渡鬼魂，灵山会上求经卷，这个实际上也是对人类的苦难的一种悲悯。是。那么《西游记》呢，它融合了这两个形象，嗯，其实就是完美的阐释了这种人类前进的动力。嗯。所以说这部著作呀，也才有如此打动人心呢，有如此大的力量所在。我觉得今天我都感受到了。对对对对。星空下的火焰，你看，燃烧的这个。特别有规律，对对对对，然后越来越高，越来越旺。嗯，骆驼城首先给我感觉就是非常有震撼力，因为它的历史感嘛，也让我觉得好像离唐玄奘距离好像很近一样，我可以去触碰它，跟它有交流一样。当我看到骆驼城的那片星空的时候，我就大概体会到是什么支持着玄奘法师走完了那漫长的西游之旅。第二天，
两人依依不舍地告别了骆驼城，继续驾车前往新兴村寻找甘州宝卷的传承人。都会长已经在新兴村等待着他们的到来。哎，天飞老师，这就是新兴村。哎，对呀，咱们进去看看。哎，大爷您好，您好，啊，打听个道啊。好，那个咱们这儿有没有这个甘州宝卷的传承人呢？有了，我们村就有了。你们村也有啊？啊，我们村就有了。啊，那我们这会儿就住他的家了，指挥去了。啊啊，那带我们去吗？好，带你们走，走。走吧。好，走。在经历了漫长的找寻之后，李玲玉和李天飞终于在甘州区的新兴村找到了甘州宝卷的传承人。此时恰逢一场念唱活动正在进行之中。这个念卷的人啊，就是主唱啊，边上站的那一些人呢是接唱，叫接卷啊，他叫接卷啊。那他们和下边观众有什么不一样吗？实际上从本质上说是一样的，全是接卷的，但是呢又是观众，又是观众，他就先有两种身份。这就是宝卷的传承人，我们过去认识一下好吧。请坐，请坐。潘老师好，坐下来，我再介绍。好好。嗯。哎，这就是宝卷传承人，潘老师，潘英。潘老师好。这是我的两位请来的客人。对对。这几天啊，就在张掖跑了好多地方，寻找这个宝卷传承人。嗯。哎，今天这不就找见了吗？这一般来说啊，宝卷传承人有这么几个任务。一个呢要搜集整理宝卷，再一个呢要抄写宝卷，手抄啊。第三个呢要念卷啊，念卷。再一个呢就是培养传承人。这个不是更老一点？这是您什么时候抄的？这70年代。70年代啊，70年代。七十年代。40多年了。像这个甘州宝卷这种形式特别像戏曲，尤其是我从事过的越剧哈。我们的越剧起源其实也是在1850几年的时候，它也是以一种落地唱书的形式出现的。然后呢，像越剧里面有很多的故事，它也是以这种那个口耳相传的形式慢慢就是改变成像现在你们看到舞台上这种表演形式。身处现场的时候呢，你会发现这个宝卷说唱不只是一种说唱的文本，也有一些是人和人之间的一种相互的传承啊，不管是它说唱形式也好，传承的形式也好，把这个西游记呢越来越生动化，越来越具有生命力。咱们刚才啊在外面看到了甘州宝卷的说唱，咱们这些天呢又走访了壁画，走访了民间故事，还有这各种遗址。其实呢，像这些形式，都是有效地参与了《西游记》的传播和扩散。嗯，实际上呢，这些民间故事、遗址啊、宝卷、壁画的保存史和流传史，就是一部《西游记》的传播史和接受史。当我看到手抄宝卷的时候呢，我感觉到了，我真正触摸到了民间《西游记》故事的存在。实际上，本来呢，它可能没有《西游记》这本书，所有的故事呢，都来源于民间。也许就像宝卷一样啊，在万万千千的这些小院中不停地传唱。那么我们所谓的《西游记》的小说啊，作者的灵感的来源很可能就来自于这些地方。绘在墙壁上的西游壁画已经随着时间的流逝而逐渐模糊，但民间的宝卷、戏曲等说唱艺术却被继承了下来，并随着人们往来不断的脚步开始了自己的时空旅程。他
他们与其他民间故事交融碰撞，最终如滚雪球般积累演变，从取经故事真实发生过的河西走廊，一部传奇巨著就此孕育而生。在我和李天飞这个旅程快要结束的时候呢，正好赶上他们的跨年，然后呢，多会长就带我和天飞去了那个，村镇的一个社火。进去时就觉得很多人，因为村民们点起了篝火，场面是非常的热闹，因为是跨年的形式嘛。所有《西游记》的人物全部都出现了，我看到的是有唐僧，然后有孙悟空，有猪八戒，有沙和尚，还有观音，还有玉皇大帝。村民们把他们表演得非常惟妙惟肖，然后我也跟他们一起跳啊，一起唱啊，一起欢呼。我那时候就在想，可能村民们已经把这个《西游记》的人物呢，已经和自己的生活融为一体了。历经唐、宋、元、明四朝共900多年，从真实史实到神话传奇，一部被命名为《西游记》的长篇小说在明万历年间的南京城开始刊印。张掖，这颗丝路明珠的鲜明地域特色、丝路文化及民间传说，也在经过了1000多年的时间流转后，随着往来不断的人流，汇入了《西游记》这部传奇巨著中，文本就此定型，而对于传奇的讲述却仍在继续。向往远方，是人类发自内心的渴望。对自古在中原务农的华夏民族来说，在海陆未通的时代里，他们向往的远方之一，就是跨过黄河，沿着河西走廊向西去。为了探索，也为了使命，西行的脚步和途中的故事，1000多年来从未中断。但不是每一个人都能成就玄奘的传奇，也不是每一座城市都能像张掖一样，在迎来送往中见证并留下这么多的故事。穿行在祁连山下，就像游走在真实史实与魔幻世界的边界，一同被触摸到的，还有一代代人传承下来的对于西游文化的热爱。这份热爱，1000多年来，从未改变。